So, what's up, YouTube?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是 Zion 啦。So, 今天在我身后呢，就有一辆 Prada Beige 蓝色的，跟我今天的衣服特别的像啊。今天呢，还有这一袋东西，这一个这么大袋的东西是什么呢？我们就先卖个关子先。今天我就想要来小 upgrade 一下它的 这辆车的 exterior 还有 interior 啦。今天我就是想要来洗亮亮洗干净它啦，然后再整理一下它的 interior。 为什么要整理呢？就是关于到这个东西啦，所以我们就来先看一下这辆车的情况是怎样的啦。你看一下这个水印，你看这里流眼泪啊，有看到吗？流眼泪啊。还有你看这个，直接变成多痛啊。还有这个，你看尿大便啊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哇，很烧哦。看到、哦、吗？这个 carpet 就是这个 carpet 哦，会乱来移来移去，然后就很肮脏啦。然后这边的也是，后面就还好，因为后面现在是没有载人的情况，因为现在 MCO 不可以超过两个人出门啦，所以后面就没有什么肮脏啦，一点点啦。最重要是前面，你有看到吗？这个卡贝呢是很肮脏，而且哦，它会乱移乱动啊，真的看了不是很漂亮啦，对我来讲。还有这些灰尘，哇，实在是多啊！你看，乱乱飘了，所以就是这样啊。然后今天的主角就是刚才那一袋东西嘞，我就是想要换掉这个 carpet 啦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去开箱那个 carpet 啦 ，Let's go。OK，so 这一袋东西就是我刚才提到的 carpet 啦，然后。这个昨天送来哦，不懂这么它就已经开成这个鬼样子了啦，不用紧，我们就 skip 掉那个开箱的画面啦，所以这个就是那个 carpet 了啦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拿出来开大一点。但是哦，还有一个特点，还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很臭，就是那种塑胶的味道咯，很臭。我知道了，这个应该是 driver side 的，因为还有这个东西，这个是 driver side 的，刚才那个是 passenger side 的，然后还有最后一片呢是后面的位置的啦，它就是整个连着去的，啊，看到吗？只是。哇，很丑嘞！为什么还有这个折痕？哎，为什么？可是这个嘞，过后还是可能会不见掉的啦，不要管它啦。这个30块，扣到来30块啦，到底值不值得嘞？我是觉得还可以啦，除了它的味道，它的味道真的是很。所以这个carpet嘞，我们现在就拿去洗先，看一下可不可以去掉那个味道啦。So。Let's go, let's go. Hey, 为什么这样呢？丢嘞！差评。But 等一下我。装上去看一下会不会看到啊？看不到就算了吧。还有，给你们看一个东西。不得多啊！什么来的不得多啊？哎，每次开门就是这样子开喽。
们把那个咖啡先拿转出来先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就开始装这个咖啡啦，虽然还有点40公斤啊，至于要怎样装呢？其实我也不是会装，这样子吧。OK， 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为什么会称它是 5D？ 是因为呢，它旁边它不像我们普通的咖啡这样子一片罢了。它就是可以 protect 到整个你的这个 carpet 原装的 carpet 吧，所以就是这样子啦。而且这边可能我等一下会凹一点，再给它 fit 啦。至于 driver side 这边呢，它这边有一个缝，我就可以塞旁边这个缝进去，它就会比较难啦，这样子。装一下，开几下。然后卡背呢？现在我就要整理，真正整理了啦。来，这个卡背是一部分罢了。然后现在我们就来弄一下这个 dashboard， 所以要清空你的 dashboard。So， 我们就用这个湿布呢，抹先，把它的灰尘抹掉。还有就是这一排啦，所以我这个香水也拿掉，全部清完了。然后这个牙柄哦，我通常啊都会这样子，然后。要踩这边啊 ，OK， 然后这边也会稍微抹抹一下，然后再放回去。还有一点啊，就是你们的 interior 啊，还有这边啊，这个门边啊，还有这边，全部都要抹，要不然哦，有抹好像没有抹这样子呢。更好的话是做一个 plastic coating 在上面啊，不，我认为不用啦。我也懒惰去弄了，所以就每天它这样子啊，有干净看不到肮脏就好了啊。还有门板这边也是哦，这边全部都要弄。所以现在我们就要洗外面鸟啦，弄外面鸟，然后我就没有办法拍了啦，因为我的电话跟我的相机同时间都没有电了。OK， so。So， 好了，我们又来到了第二天了。你看我的衣服都不一样了。昨天呢，其实我有就帮外面呢洗啊，然后帮我那个镜子除那个水印啊，还有就是上那个 coating， 还有就是 water wax 整两车，然后还有的就是那个 tire 弄黑黑咯，这样子才比较像洗车嘛，对不对？ So， 刚才你们也看到那个。美丽的 B shot 啦，所以那个就是成果啊，就整两层亮亮的，看起来也比较爽啊。现在唯一还要做的一件事情呢，就是要清除这个异响啊。所以那个异响是什么异响呢？我就带给你们看一下啦。就是那个嗡嗡嗡的异响，所以我要这样子做的就是我要用这个。WD-40 去清除掉这个异响啊，因为交接处的少了那个润滑啊，所以我们就要喷一点湿湿的东西去润滑一下它啦。OK， 其实很简单嘛，就喷在
挨着这个里面或者这边呢、啊，我就是喷里面呢、啊，因为喷里面等一下关的时候会直摸这边，所以也就跟着一起润滑了。OK， 喷出来的地方呢，我们就用 tissue 稍微抹抹一下就好了。全部都已经搞定了，然后因为我这个影片最主要就是想要介绍这个 carpet， 然后顺便弄一下这辆车这样子。然后总结来讲，这个 carpet 呢是真的还蛮不错的啊，还蛮不错的啦，在这个价位，30块可以买到这样子的东西，算还蛮不错了的啦。就是有一些比较小小的问题，就是那个味道啊，就是那个塑胶的味道就比较重一点，那个就要用几天的时间去清除掉，那就是要开着窗啊，压通风啊这样子。然后还有第二点，就是我昨天有拍到那个小小的裂缝啊，所以那个小小的裂缝是在这个 passenger side 的这个 carpet 这边啊，但是呢放下去了过后是几乎是看没有什么看到了，那所以我就不要管它了啦。所以30块，我可以讲是算物超所值了的啦。然后哎 stop， 我忘记掉做一件事情啊。每逢洗车呢，我就有一个习惯，就是要 refill 这个 Venzo 香水啦，啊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是什么 English Pear 的那个味道啦。所以我个人的话不是很喜欢这个味道啦，我比较喜欢那个黑色的多一点。首先我们就开一个，然后这个纸呢，我的习惯是每次都换掉了，因为这个已经黄变黄了。开，OK， 就是这样啊，所以下面沉淀的你就把它摇一下咯，反正应该是没有关系的啦。我们的洗车工程加装 carpet 工程就完结了啦。 So yeah， 喜欢的话给我一个 like， 然后 subscribe， 然后 share 这个 video 出去给更多的人看到啦。 So 我是吉恩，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